技师出去，厨师留下。某某印象我来了。张辣椒炒黑土猪肉盖码饭1份，番茄牛腩饭不要饭10份啊，1份要米饭，金汤蹄花饭1份，牛肉排骨汤1份，大头菜1份，酸辣粉1份，红汤焯水1份，长沙牛肉米粉1份，蘸水饺子1份，油焖全家福小龙虾3份，蒜蓉花饺双鲜小龙虾1份，然后冒菜1份，然后凤爪1份，小品种1份，肉夹馍1份，鱼甘蓝酸奶杯1份，大红袍1份，荔枝精酿1份，香蕉慕斯蛋糕1份，金桔柠檬1份，碘酒汤圆1份，炸酱豆瓜拌米线1份，泰式酸辣拌米线1份，然后泰式冬阴功汤手工老涮奶1份，然后还有庆的27份。为了来吃他们家自助餐，我今天都没有吃饭，这个腰都是扁的。这位呢4位。好，先稍微坐一下哈。现在是下午4点钟，周五。我以为4点钟这个点不会有人来，不用排队，结果还是要排队。你好，点菜可以吗？现在？对啊。我要一个张辣椒黑土猪肉盖码饭，10份牛腩，1个要饭，要9份不要饭的。去报备一下。你去报备吧。可以的。金汤蹄花烫饭，莲藕排骨汤，麻辣大头菜，要一个炸酱酸辣粉，重庆小面，长沙牛肉米粉，高汤抄手，蘸水饺子，芒果肠粉，海口限定。好。那小龙虾是怎么点的呀？现1人1份。现的啊，这个是啊。对。那给我来4份吧。好的，要什么口味？3份油焖小龙虾跟1份蒜蓉小龙虾，要一个四川冒菜酸辣鸡爪，陕西肉夹馍，鱼甘蓝，大红袍，牛油果拿铁，荔枝精酿，香蕉慕斯蛋糕，金桔柠檬，醪糟汤圆来一个，老酸奶，气不凉，加一个炸酱豆花拌米线，再加一个泰式酸辣拌米粉，来冬阴功汤再来一个吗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、21、22、23、24、25、27份。果然足疗店最累的是厨子。这个就是大名鼎鼎的番茄牛腩，只要了1份饭，多盖一点进来。这个真的可以给到汤，它牛腩好烂。番茄味还挺浓，美得很，软软糯糯的，这真好吃哎！以后我们公司每个月固定项目来团建一次，不是广告。它这个带汁儿，这个真的好好吃，土豆也软软绵绵的。吃残了的，我特别爱吃这种牛腩肉上面的这个牛腩的筋了，就这个东西。这土豆怎么这么好吃啊？我喜欢吃这种面土豆。这个是那个酸辣粉。这酸辣粉太鲜下味了，好吃的好吃哦，有点酸，还挺辣的。他们开业的时候，我们一人喝了2瓶这个，回去就开始辣。这个是红油抄手，这抄手有很重的猪味，不好吃。四川冒菜。冒菜不好吃，清汤寡水的感觉。爸，这凉皮咋是热的嘞？这凉皮是啥呀？擀面皮儿。里面又有一块牛腩，他家肉是挺实在的，发现没有？这肉真好吃。我发现他家的牛腩肉就是好吃。这牛肉粉也不错，爽滑，Q弹。
真美啊！这个是那个酸辣鸡爪，这个鸡爪我觉得一看着都好吃。要是我一个人来这么点，我都排走，真的。高，猪蹄汤饭应该是。这个好吃不好吃？腻，软软嫩嫩的猪蹄儿。这个张辣椒我巨爱，我爱惨了的，而且我很爱吃回锅肉。尤其是炒得很干的回锅肉。但这个肯定没有外面现炒那个好吃，但我觉得已经很不错了。清不凉，再冰一点就好了，但是好吃的。我们4个人，它这个是限量，每人1份的，所以我们就拥有了4份。莫鱼仔，请进。我的菜又来了，看一下，耶，还算干净的小龙虾。可以这个，油焖的香。叮叮叮叮。麻辣花蛤。这不咸，这刚好。豆花炸酱拌米线，它这个里面肉末还挺多的，然后里面放了一块那个豆腐乳，所以那个腐乳的味道特别大。你吃累了咋不说呢？你们猜，目前为止我觉得哪道菜最经典？番茄牛腩，YYDS。冬阴功，这一吃不又开胃了吗？是谁发明的？居然他还在我们家附近开了一家。你敢惹，以后每个星期必打卡。还有啥你们吃不下的给我，就这3个，没了。都吃困了。这个是卤味小拼盘，海白菜。劲霸！按完了就开始点菜了。小甜品儿，哦，酸奶给孩子给一下。最后我吃个酸奶。慢慢吃。啊，好饱啊！工伤绝对是工伤。我想点一下餐。我们再要就是6份番茄牛腩，只要3个米饭，再要2个牛肉米粉，再要1个香蕉慕斯蛋糕。中，就这样，谢谢。这4个人绝对是猪投胎来的，不错，下次还来。拜拜。